早上起来一看，这雨居然还在下。唉，我们被困在这里了。男友因为昨天淋雨感冒了，不知道雨多久停，我们得赶紧去城里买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可爱鸭。现在我们已经收拾好行李，准备出发啦。不过现在雨还在下，只是没有昨天大了，因为我们的睡袋有点薄嘛，然后下雨天睡起来真的很冷，所以准备去找一个酒店住。昨晚在这里露营，拿10块钱塞到这个门下，意思一下，就当我们的露营费吧。距离小县城还有8公里，也不是很多。趁雨还没有下大，我们得赶紧出发啦。发现一个垃圾桶，把昨天的垃圾丢进去。好，出发吧。今天天气太冷了，骑着车这个空气吸到鼻子里特别不舒服，所以我就戴了这个面罩，这样呼吸起来会比较暖和一点。好想上厕所呀，也不知道附近有没有公共厕所。再也不想憋尿骑行了。我们刚刚在那里聊天，然后回头一看，厕所就在旁边，太好了，终于可以上厕所了。我们已经到陵水县啦，现在男朋友在买感冒药。我们已经到酒店啦，我们把自行车都放好了，待会儿准备把上面的装备都卸下来，然后骑车出去吃点饭。我们今天都没吃什么东西，就吃了点干粮。现在准备烧一壶热水，先让男朋友把药吃了，然后再出去吃饭。倒药，999感冒灵，这个其实还挺好喝的，甜甜的。倒上热水，这个好烫哦，得放一会儿。乖乖把药喝掉，烫不烫？挺甜的，不烫啊。啊？酒店没有洗衣机，男朋友在厕所里边洗衣服，里边全是衣服上的沙子、泥呀这些。来帮我拧。这个酒店的地板都比我们的穿的衣服干净。好，等一下，男友洗完衣服后没有地方晾衣服，就挂在了这里，然后还有这里，还有这里，还晾在这里，一整个房间全方位利用起来。现在我们出酒店觅食啦，冲！和男朋友出来吃香椿鸡啦。他们把我的番茄汤弄到了，但是没关系，这里还可以看看外面，还不错。我们已经出去觅食回来啦，这是我们买的宵夜，重庆酸辣粉。还有一个是什么泡面哦？普通泡面，下面还有一个小的什么蛋蛋，就是加到这个泡面里边的配菜。加入我们的调料包，豆芽，一股子药味儿呢，什么？有点像小时候吃的那种药的味道。有什么豌豆、蔬菜，这包醋，他说后放入，倒入开水，嘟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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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样应该够了吧？要泡完吗？就这样子吧。等等，盖上盖子以后，我突然意识到了有一些不对劲。正常情况下，
这个泡面打开盖子，不是应该会送一个小叉子之类的东西吗？为什么酸辣粉没有？那我怎么吃呀？没办法，只能抢走男朋友的叉子咯。有没有？怎么会没有叉子呢？你确定你没有把叉子埋在底下吗？确定啊！我就把那个粉丝拿出来，然后撕了，然后就放进去了。你掏一下看看。我觉得你肯定是粉丝那个面饼把那个叉子挡住了，绝对在这个。这是什么？啊、我想问的是，这是什么？真的？我是笨蛋。酸辣粉已经泡好喽，也不知道够不够酸，我就爱吃那种变态酸。不是变态酸，但是有酸味儿，我已经很满足了。真烫嘴，今天就到这里吧，拜拜。